只要一停更，后台必发疯，又是一连串的催更。好了，我回来了。这2天断更呢，是因为我去参加咱们第3届全国技能大赛了。我呢跟机器人现场互动，跟老师傅、技能新星们呢学习新技能，还有咱们的国产芯片、奋斗者号模型等高精尖实物，无人机、盾构机模拟工作等等等等这样的项目，以及呢像刺绣啊、雕刻呀，很多的非遗手艺的展示。整个大赛呢都太长知识了，这就是咱们参赛选手们的硬实力和中国技术啊，非常了不起。好，书归正传，我们开始来聊一聊始祖鸟的烟花秀。9月19日呢，户外品牌始祖鸟和艺术家蔡国强联手，在喜马拉雅山上点燃了所谓的升龙烟花秀。活动举办地呢，海拔约5500米。蔡国强呢，通过火药爆破在山脊点燃了3枚烟花，形成了升龙动态景观。结果呢，升龙没升起来，直接把自己给送上了热搜第一，1.6亿的阅读量。那蔡国强是谁呢？看过2008年北京奥运会的朋友应该都还记得哈，他呢就是大脚鱼的作者，他的烟花堪称是艺术品了。同日呢，始祖鸟的客服回应称，活动使用的呢是可降解的环保材料。9月21日凌晨呢，西藏自治区日喀则市呢发布了情况通报，已成立了调查组赶赴现场核查。同日呢，始祖鸟官方也发布了致歉信，诚恳接受所有的批评和建议。但是有意思的是呢，始祖鸟的道歉信呢居然搞了个双标，他们在海外版的道歉信称，对青藏高原烟花表演深感遗憾，此行为与品牌环保价值观及期望不符，郑重致歉。很快呢，始祖鸟海内外致歉内容不一致的词条也上了热搜。可想而知，评论区里现在是什么样啊？最后呢，媒体和官媒集体下场发声，安踏股价暴跌了4.6%，市值蒸发125亿港元。始祖鸟呢，也从户外圈的神坛被骂成了炸山鸟。也是在同一天，9月21日呢，据热度新闻报道，有网友就质疑放烟花的创意呢，疑似抄袭自2015年户外品牌猛犸象为致敬150年前人类首攀马特洪峰，而在阿尔卑斯山脊使用了无污染头灯点亮的灯光火龙。这里值得注意哈，人家呢用的是无污染的头灯，没啥风险，但是咱们这儿可不一样。上个月初呢，我刚从西藏回来，我们看啊，当地的生态环境，西藏的高山上基本上就是这种高山草甸，那它的重要组成呢就是草甸层。听名字大家也知道，草甸层呢它是不厚的，大概只有10几厘米，是苔草，你可以把它给想象成像地毯一样。平时呢有很多的小动物都是以这种草为主要食物来源的，而这种草甸层呢一旦被破坏掉哈，下面的土壤母质层呢就会流失，一旦流失，破坏就会加剧，想要恢复呢至少要几十年甚至更久，这就是高原生态环境的脆弱之处了。而客服所说的彩色粉末，哪怕是真的可以降解，在0度以下的高原环境里也可能残留数十年，再加上呢山上的这些小动物们可能会因为受到惊吓应激死亡，以上种种的危害可想而知。那这些呢都是常识了，我在这里也不再赘述了。上面呢是梳理一下事件，但我还有2点想分享。第一是无知和傲慢，第二是敬畏。我一条一条说啊。第一呢，我真觉得现在的很多的企业家和艺术家呢，那股子无知和傲慢的劲儿，简直是令人发指。可能是太长时间不食人间烟火了，居然想到拿烟花去炸喜马拉雅山这种蠢到家的主意。当然咱也不知道是哪位神仙琢磨出来的。更讽刺的是呢，牵头的还是一个户外品牌。你说你们是搞宣传的，最基本的常识是要有的，最基本的安全意识也是要有的，最基本的底线要有。自然它不是舞台，艺术呢可以追求震撼，但是前提是不能够伤害自然，更不是征服自然，而是让大自然顺其自然。另外呢，我注意到一点啊，随着事情继续的发酵呢，更多的内容被扒了出来。网友就扒出这个升龙烟花的项目呢，早在日本、法国就被拒绝了，理由就是破坏环境。结果呢，兜兜转转落在了我们喜马拉雅的山头，这就是典型的死于无知，葬于傲慢。他们忘了一个最基本的事实了，凡人对神山都是有敬畏的，特别是在西藏这种有虔诚信仰的地方，拿神山炒作用来当生意的筹码，简直就是自毁前程。而且呢，户外品牌本来就是跟自然它是紧密捆绑的，你宣传的是真正的尊重自然，结果呢，你把自然当成了烟花秀的舞台，这不就是自己把自己搞到了对立面吗？属于是左右脑互搏了，思路都没有搞清楚。前阵子呢，也就是9月份的12号那天，有人在网上就爆料，在甘肃张掖的七彩丹霞呢，有游客手机掉进了保护区，保安呢拿了一种长长的那种夹子，夹了半天才捡出来，大家看得提心吊胆的，就怕破坏到地貌。要知道丹霞地貌一个脚印都有可能几十年才
才能够恢复。还有一件事儿，2022年的时候，还有个女游客翻护栏呢，采丹霞地貌去拍视频，被网友骂上了热搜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她破坏了6000年的丹霞地貌。同样是面对自然，胡歌呢曾在一档户外节目的第1集当中呢，明确拒绝在可可西里拍节目的请求。他说不打扰就是最好的保护。所以呢，节目组就开始调整方案，只留下了最小的团队做环保宣传。我们看哈，一边呢是克制的拒绝，一边是肆意的烟花，高下立判了。那人类最应该做的呢是传播环保理念，而非直接干预自然生态，更别提是直接破坏了。所谓的艺术自由从来没有高于生态环境的权利。所以呢，以后任何一个企业想要搞什么活动，好歹派一个接地气儿的人下来走一走看一看，别再做出这种荒诞的事情了。第二呢，敬畏才是最高级的认知。人类在自然面前永远渺小，永远谦卑。真正有智慧的人呢，懂得约束欲望，懂得克制自己的野心。别拿什么环保材料当挡箭牌，也别把什么艺术自由来当遮羞布。说到底呢，环保它就是2个字：敬畏。敬天爱人不是口号，而是一种底线。这次喜马拉雅烟花秀呢，让我想起了一句话：点火的是高居云端的狂徒，灭火的是匍匐地面的众生。当资本把自然当成了流量，最终炸掉的不只是草甸和冰川，还有品牌的信任和声誉。今天网友给始祖鸟贴上了炸山鸟的标签，就算是他们砸10亿公关预算都洗不掉了。因为这种负面标签呢，一旦深入人心，就成了永久的烙印。我们必须明白，自然呢，它不是舞台，生态不是噱头，企业也好，艺术家也罢，如果没有了敬畏，迟早会为傲慢买单。最后呢，我想说的是，好好的守住我们这片山河的安宁，本身就是一种伟大。而那片默默无声的雪山，让它留白，让它安静如初，因为留白也是风景，克制本身就是力量。我是范儿林，感谢关注。